触嘴可及。别以为城里就那特别好，我们乡下有山里面有山里面的好。你看，老张要吃野果就触嘴可及。认得这是什么吗？啊，就在路边上都没人捡，没人采，这么多，好吃啊！小时候记得非常清楚，到处都是果子狸，这个一成熟的时候就被果子狸吃了，去摘一点回家吃。